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积压3年引争议，南风知我意，诚意演技封神还是狗血烂剧？一部被积压3年的现代剧开播即冲上热搜，观众评价却吵翻了天。有人狂赞年度治愈神剧，有人怒批股早狗血套路。诚意首部现代偶像剧《南风知我意》究竟是真香还是踩雷？今天带你深扒这部剧的爆点与槽点，看它能否打破积压必扑的魔咒。剧情内核：虐恋与救赎，老梗如何玩出新意？《南风知我意》改编自戚薇同名小说，讲述药物研发员傅云深与外科医生朱就从相杀到相爱的双向救赎故事。剧情开篇便抛出高能悬念，傅云深因事故双腿残疾，性情大变，而朱就以家庭医生身份强势回归，揭开两人3年前的生死纠葛。亮点剖析： 1. 双线叙事埋彩蛋，现实与回忆交织。开篇即用轮椅上的破碎感男主抓人眼球，倒叙手法吊足观众胃口。2. 治愈系内核升级，不同于传统偶像剧的甜宠套路，剧中男女主在欠发达地区的医疗救援经历，将爱情与生命议题深度融合，探讨困境中的相互照亮。3. 反套路细节，傅云深拒绝霸道总裁标签，残疾后的自卑与挣扎，朱就独立坚韧的职业女性形象，打破玛丽苏设定。争议焦点：部分观众认为剧情俗套感明显，如车祸、失忆、家族恩怨等元素堆砌，被调侃仿佛穿越回10年前的韩剧。演员表现：诚意演技封神，张雨绮意外出圈。诚意从古装男神到现代剧破局者，凭借琉璃莲花楼奠定古装地位的诚意，此次挑战破碎感霸总傅云深。剧中他仅用眼神便演活角色蜕变，前期是阳光自信的科研精英，笑容治愈，残疾后眼神灰暗，肢体僵硬，甚至因听到旧爱声音而瞬间眼眶泛红，嘶吼崩溃。观众感叹，诚意的演技让狗血剧情有了说服力。张雨绮美貌与演技并存，朱就一脚从出狱时的灵动少女到重逢后的隐忍医生，情感层次丰富。尤其面对傅云深的抗拒时，他含泪质问的爆发戏，默默守护的细腻表情，被赞哭戏共情力拉满。值不值得看？答案因人而异。南风知我意像一杯风味复杂的茶，爱他的人沉醉于诚意的演技暴击与云南的诗意画卷，厌他的人难忍套路化剧情与剪辑瑕疵。若你偏爱虐心救赎，颜值盛宴，不妨一试；若追求创新突破，或许会略感失望。但不可否认，这部剧让观众看到了诚意转型的野心，也再次证明好演员从来不怕迟到的春天。南风知我意好看吗？一场浪漫与争议并存的视听盛宴。2023年，一部名为《南风知我意》的都市爱情剧在优酷平台热播，成功吸引了众多观众的目光，一时间成为网络上的热门话题。该剧改编自戚薇的同名小说，讲述了药物研发员傅云深与外科医生朱就从相恋到共同应对人生困境的故事。自2023年9月12日首播以来，热度一路飙升，短短几天内站内热度就突破了9500，足见其受欢迎程度。不过，伴随着高热度而来的，却是观众们两极分化严重的评价。一部分观众被男女主之间甜蜜又虐心的爱情所打动，对剧中演员的表现、制作团队的用心赞不绝口；而另一部分观众则认为剧情老套、演技尴尬，甚至吐槽该剧毫无新意，是一部烂剧。那么，这部备受争议的《南风知我意》究竟好看吗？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深入探讨一下浪漫有爱的剧情。一、设定与发展。
南风知我意的剧情围绕着药物研发员傅云深和程毅饰演，与外科医生朱舅张雨绮饰演展开。傅云深出身豪门，是傅氏集团的二公子，却无心家族企业，一心扑在药物研发上。他聪明睿智，阳光开朗，有着坚定的信念和追求。朱舅则是一位善良勇敢、独立自主的外科医生。他因父母都是无国界医生，从小受到他们的影响，立志成为一名救死扶伤的医者。两人的交集始于一次在欠发达地区的人道医疗救援行动。傅云深为了寻找一种珍稀的天然药物，来到这片土地进行考察，而朱舅则是为了医学调研，也来到了这里。一开始，他们因为种种误会而彼此看不顺眼。傅云深觉得朱舅任性，爱惹麻烦；朱舅则认为傅云深傲慢，不近人情。但在一次突如其来的灾难中，他们被迫共同面对生死考验。在生死攸关之际，两人逐渐放下成见，相互扶持，心生情愫。然而，就在他们感情逐渐升温之时，一场意外的事故让傅云深受重伤，双腿瘫痪。他的人生瞬间跌入谷底。为了不拖累朱舅，傅云深狠心斩断与他的联系，独自承受痛苦。朱舅则在失去傅云深的消息后，陷入了无尽的痛苦和思念之中。1年后，命运的齿轮再次转动，朱舅以家庭医生的身份与傅云深重逢。此时的傅云深已经变得冷漠、孤僻，对朱舅充满了敌意和刁难。但朱舅并没有放弃，他用自己坚韧乐观的心态和不离不弃的爱意，一点点融化了傅云深心中的冰霜，陪他走出了人生的黑暗时期。在这个过程中，他们不仅要面对彼此内心的伤痛和挣扎，还要应对来自家庭、事业等方面的重重困难和挑战。剧情亮点剖析。这部剧的剧情在虐恋和救赎元素上的呈现可圈可点。傅云深和朱舅之间的爱情并非一帆风顺，而是充满了波折和磨难。从最初的相遇、相识、相知，到后来的分离、重逢，每一个阶段都充满了虐心的情节。例如，傅云深在受伤后，为了让朱舅离开自己，故意对他恶语相向，甚至做出一些伤害他的举动，而朱舅则在不知情的情况下承受着被爱人抛弃的痛苦。这些虐恋情节让观众看得揪心不已，也深刻地感受到了爱情的来之不易。救赎元素也是该剧的一大亮点。朱舅的出现就像一束光照进了傅云深黑暗的世界，他用自己的爱和关怀逐渐治愈了傅云深内心的创伤，让他重新找回了生活的信心和勇气。而傅云深也在朱舅的影响下，逐渐变得坚强、勇敢，学会了面对自己的过去和未来。这种相互救赎的爱情故事，充满了温暖和力量，让观众在感受到爱情美好的同时，也能从中获得鼓舞和启示。在剧情节奏的把控上，该剧也做得相当不错，巧妙地在甜和虐之间找到了平衡。前期男女主之间的甜蜜互动和斗嘴，充满了青春活力和浪漫气息，让观众感受到了爱情的美好。而后期虐心的情节则让观众的情绪跟着剧情跌宕起伏，为男女主的命运揪心。这种甜虐交织的剧情，极大地增强了观众的追剧欲望，让人欲罢不能。剧情槽点探讨。尽管剧情有不少亮点，但也存在一些明显的槽点。部分情节显得过于老套，像是男女主在机场相遇时的行李超重争执、山洞被困喝同一杯水等情节，都似曾相识，毫无新意，很容易让观众产生审美疲劳。而且男女主情感发展过于顺理成章，缺乏意外性，导致台词一出口就能猜到下一句，大大降低了剧情的吸引力。在一些情节的设置上也存在不合理之处，比如在医疗救援的场景中，部分细节描写不够真实，
一些专业知识的呈现也不够准确，这对于一些对医疗题材有较高要求的观众来说，很难让他们完全沉浸其中。此外，剧中还存在一些降智情节，比如反派的行为逻辑简单粗暴，为了达到目的不择手段，却总是轻易地被男女主识破，显得十分幼稚和可笑。豪门恩怨的刻画也较为表面，没有深入挖掘人物内心的矛盾和冲突，使得这部分剧情显得有些单薄和无趣，无法给观众留下深刻的印象。颜值演技皆在线，一主演形象气质贴合。在演员选角方面，南风知我意，可以说是下足了功夫。主演程毅和张雨绮的形象气质与角色的贴合度极高，为剧集增色不少。程毅拥有帅气的外表和独特的气质，他的五官深邃立体，尤其是那双明亮而有神的眼睛，仿佛藏着星辰大海，能够传达出丰富的情感。在剧中，他饰演的傅云深，无论是前期意气风发的药物研发员，还是后期因双腿瘫痪而陷入绝望的落魄公子，程毅都能凭借自身的形象和气质完美诠释。他穿着白大褂在实验室里专注研究的样子，充满了专业和自信，而坐在轮椅上，眼神中流露出的痛苦和挣扎，又让人十分心疼。张雨绮则有着精致的面容和高挑的身材，她的长相甜美可爱，同时又兼具了成熟女性的魅力。她所饰演的朱舅是一位善良勇敢的外科医生，张雨绮的形象完美地展现出了朱舅的青春活力和坚韧不拔。她穿着白大褂在医院里忙碌的身影，给人一种专业干练的感觉，而在生活中，她又能展现出朱舅温柔可爱的一面，让人忍不住喜欢。程毅和张雨绮站在一起，不仅颜值超高，而且身高差也十分般配，他们之间的互动充满了 CP 感，让观众仿佛真的看到了傅云深和朱舅在剧中的甜蜜爱情。二、演技表现与争议。程毅和张雨绮在剧中的演技表现可圈可点，为角色赋予了生命力。程毅在剧中展现了出色的哭戏功底，他的每一滴眼泪都仿佛带着深深的痛苦和无奈，让观众能够感同身受。比如在傅云深得知自己双腿瘫痪，人生彻底陷入黑暗时，程毅的那场哭戏堪称经典。他的眼神空洞无神，泪水无声的滑落，脸上的绝望和无助让人揪心，完美的诠释出了角色内心的痛苦和挣扎。在一些情感爆发的戏份中，程毅也能将角色的情绪演绎得淋漓尽致。当傅云深与朱舅产生误会，两人发生激烈争吵时，程毅通过提高音量、肢体动作的变化，将傅云深内心的愤怒、委屈和不舍表现得十分到位，让观众看得酣畅淋漓。张雨绮在剧中的表现也毫不逊色，她将朱舅的善良、勇敢和对爱情的执着展现得十分生动。在面对傅云深的刁难时，朱舅的眼神中透露出的坚定和包容，让人感受到了他对傅云深深深的爱意。而在得知傅云深受伤后，他焦急地奔跑、哭泣，以及在病床前悉心照顾的样子，也让观众看到了他作为一名医生的专业和作为爱人的深情。然而，人无完人，演员的演技也不可能得到所有人的认可。部分观众对程毅和张雨绮的演技也提出了一些质疑。有人认为程毅在剧中存在台词问题，他的发音不够清晰，有时候会让人听不清他在说什么，这在一定程度上影响了观众的观剧体验。在表情管理方面，也有人觉得程毅的一些表情略显夸张，不够自然，比如他在表现傅云深的开心时，笑容会有些刻意，让人感觉有些出戏。张雨绮的演技则被一些观众认为略显稚嫩，在一些复杂情感的表达上还不够细腻和深刻。比如在面对一些悲伤的情节时，她的哭戏虽然很有感染力，但表情和动作稍显单一，缺乏层次感。她在与程毅的对手戏中，
有时候也会出现接不住戏的情况，导致两人之间的互动不够流畅。氛围感十足的视听，一取景与画面质感。为了给观众呈现出最真实、最唯美的视觉效果，制作团队在取景上可谓是煞费苦心。剧组辗转多地进行拍摄，云南的西双版纳、德宏营江县等地都留下了他们的足迹。这些地方独特的自然风光和风土人情，为剧集增添了浓厚的地域特色。在云南的拍摄过程中，剧组深入原始森林，捕捉到了大自然最本真的美丽。郁郁葱葱的树木，清澈见底的溪流，神秘的原始部落，这些元素都被巧妙地融入到了剧情之中，让观众仿佛身临其境。画面的色彩搭配也十分讲究，绿色的森林、蓝色的天空、金色的阳光相互交织，构成了一幅幅美轮美奂的画面。尤其是在男女主感情升温的场景中，暖色调的运用更是营造出了一种浪漫、温馨的氛围，让观众感受到了爱情的甜蜜。除了云南，剧组还前往德国进行拍摄，将海德堡的美丽风光呈现在观众面前。古老的城堡、宁静的街道、浪漫的桥梁，这些充满异国风情的元素，为剧集增添了一份神秘和浪漫的色彩。在画面的构图上，制作团队也下足了功夫，运用了各种不同的镜头语言，如特写、全景、中景等，来展现人物的情感和故事的发展。比如在傅云深和朱就在森林中相互依偎的场景中，导演运用了全景镜头，将两人置身于美丽的大自然之中，突出了他们之间的亲密和爱情的美好。而在一些情感爆发的戏份中，则会运用特写镜头，聚焦在演员的面部表情上，让观众能够更清晰地感受到他们内心的痛苦和挣扎。二、配乐与音效搭配。一部好的影视作品离不开优秀的配乐和音效的支持。南风知我意在这方面也做得相当出色，配乐和音效与剧情的完美搭配，为观众带来了一场听觉盛宴。配乐在剧中起到了至关重要的作用，它能够根据剧情的发展和人物的情感变化，适时地烘托出不同的氛围。在男女主相识相恋的阶段，配乐轻快、活泼，充满了青春的气息，让人感受到了爱情的美好和甜蜜。比如在他们一起在森林中冒险的场景中，配乐中加入了轻快的吉他旋律和欢快的节奏，让观众仿佛也置身于他们的冒险之旅中，感受到了他们的快乐和兴奋。而在傅云深受伤后，剧情进入了虐心的阶段，配乐也随之变得悲伤、沉重，让人听了不禁为之动容。在傅云深得知自己双腿瘫痪，人生陷入绝望的场景中，配乐中运用了低沉的钢琴旋律和悲伤的弦乐，将傅云深内心的痛苦和绝望表现得淋漓尽致，让观众也能深刻地感受到他的悲伤。音效在营造氛围上也发挥了重要作用。在一些紧张刺激的场景中，音效的运用能够让观众的心跳加速，增强了剧情的紧张感。比如在男女主遭遇危险、被敌人追赶的场景中，音效中加入了急促的脚步声、紧张的背景音乐和激烈的打斗声，让观众仿佛也置身于危险之中，感受到了紧张和刺激。在一些温馨浪漫的场景中，音效则会营造出一种柔和、温暖的氛围，让观众感受到爱情的美好。比如在男女主在夜晚的篝火旁相互倾诉心声的场景中，音效中加入了轻柔的风声、篝火燃烧的声音和舒缓的背景音乐，让观众仿佛也能感受到夜晚的宁静和爱情的温暖。综合评价与个人观点。一、多维度综合评价。综合来看，南风知我意在剧情、演员和制作方面都有可圈可点之处，但也存在一些不足之处。剧情上，虐恋和救赎元素的呈现为故事增添了不少亮点，甜虐交织的节奏也成功吸引了观众的注意力。然而，老套的情节、
不合理的设定以及豪门恩怨刻画的单薄，也成为了该剧的硬伤。演员方面，程毅和张雨绮的形象气质与角色贴合度高，演技也有一定的亮点，他们的精彩演绎为角色赋予了生命力。但程毅的台词问题和表情管理，张雨绮演技的稚嫩和接戏能力不足等，也引发了部分观众的质疑。制作上，取景的精心选择和画面质感的出色呈现，以及配乐音效与剧情的完美搭配，都展现了制作团队的用心。但滤镜的过度使用、部分细节的处理不当等，也影响了观众的视觉体验。个人主观看法，就我个人而言，我认为《南风知我意》是一部优缺点都比较明显的剧。虽然它存在一些不足之处，但整体上还是有很多值得一看的地方。剧中男女主之间甜蜜又虐心的爱情故事，以及他们相互救赎的情节，都让我深受感动。程毅和张雨绮的精彩演绎，也让我对他们的角色产生了深深的代入感。制作团队在取景、画面和配乐等方面的用心，也让我感受到了他们对这部剧的诚意。虽然部分情节老套，但在一些细节上的创新和改编，也让我看到了这部剧的独特之处。当然，每个人对于影视作品的评价标准都不同，有些人可能会因为剧情的老套、演技的瑕疵等问题而对这部剧不满意。